般人的智慧本来是圆满具足的。哦，所以你没有办法领悟到这个现象，也就是说你的圆满智慧是还没有达到圆满具足。那要谁才可以呢？只有佛菩萨才可以。哦，了解到整个因果现象。所以有一句话说，理不出心性呢、道理的理，这个道理啊，不出心性呢、人的心、人的性，它那个变化，都是在刹那刹那之间。性是不动，可是性会受着这个心的干扰，性会因为心的干扰而呈现出各种喜怒哀乐，哦，贪嗔痴爱。所以心性的变化，都是那个理对理的认知有多深、有多浅，每一点。所以我衣服断，那所以呢，这个君为臣纲啊，这样的一个。